欢迎大家收听《六祖坛经讲记》，作者达观法师，文字整理心灯。经文善知识小根之人闻此顿教，犹如草木根性小者，若被大雨悉皆自倒，不能增长。小根之人亦复如是，原有般若之智与大智人更无差别。因何闻法不自开悟？缘邪见障重，烦恼根深，犹如大云覆盖于日，不得风吹，日光不现。般若之智亦无大小，为一切众生自心明悟不同，明心外见，修行敏佛，未悟自性，即是小根。若闻悟顿教，不执外修，但于自心常起正见，烦恼尘劳常不能染，即是见性。善知识小根之人闻此顿教，犹如草木根性小者，若被大雨悉皆自倒，不能增长。小根之人亦复如是，不懂得从自性修起的就是小根，从渐修入门的都不是从自性修起。修行难道一定是悟后起修吗？有一种说法是，如果没有修怎么会开悟？另一种说法是，如果没有开悟，怎么能真正的去修行？到底哪一种对？渐修的人是先修后悟，人家叫他念佛，他就念佛；叫他诵经，他就诵经。如果他能老实的去念佛，他也会开悟。渐修都是属于这一类，一般是小根之人。六祖大师所讲的顿教法门是悟后起修，我们应按照对方的程度讲给他听。对小根的人讲，不要讲顿教法门。渐修的法门听起来有次第，比较容易懂，做起来觉得比较踏实，好像有个方法可以依循。但顿教法门不是这样，是不论禅定解脱，不是从戒定慧下手的。那用什么样的方式修呢？唯论见性与否，他给你开示，要你懂的都是见性法。你现在来听课，只有两种答案，不是见性就是不见性。一般人几乎都不见性，听起来都觉得很有道理，好像满天都是闪闪的金条，但抓不到任何一条。你说因无所住而生其心，你究竟在说什么？渐修的法门难道没有在日常生活中修行吗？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觉，你没有办法离开现实的人生，你要理清楚六祖在告诉你什么。小草就跟小根的人一样，他不能够堪受，小根之人就用小法，用渐修的，你慢慢跟他讲。我们虽然不明白众生的根气根程度，但你要有善巧方便。比如有客人来，一般人都犯个毛病，自己喜欢吃什么就煮什么。
应该是针对客人的好恶才对。如果他跟你说，从小我听到别人念佛都很感动，你就教他念佛，你不要说这是情执作用，我教你坐禅。你慢慢的问，就知道对方什么程度。高明的中医，他要透过望、闻、问、切。望就是观察气色，透过观察依经验判断病人可能是什么状态，但为了证实应该还要问。闻的意思有两种，除了听病人讲话的声音，还可以闻病人散发出来的味道。你身上有什么味道，就代表你有什么病。所以他透过视觉和听觉，接着才问哪里不舒服。有时候病人讲的也不能完全相信，但几乎八九不离十，身体哪里不舒服应该自己最清楚。这三个动作之外，还要透过把脉才能确定要开什么药。一样的道理，你在家里有没有跟你孩子把过脉？你只有透过你的观察，你为什么没有透过望、闻、问、切来观察你身边的人，接着才提出你的方案、建议和关心。一般的人没有耐心，也没有那么谨慎，都是凭着经验判断说，我一看就知道。你只要有耐心听这个人讲，知道他大概是什么程度，再跟他分享适合的法门。原有般若之智与大智人更无差别，般若智慧再胜不争，再繁不减。为什么我们今天没有智慧？因为你没有见性。如果你没有见性，只能够讲你很聪明。以现象界来讲，小根人与大智人当然不一样，因为每个人明悟深浅不同，所以展现出来的就不一样。但从佛法的角度来看，见性之后就会一样。所以你不需要找任何的借口说自己差劲、业障重、没有办法，因为你的观念不正确。有的人表面上在讲佛法，事实上讲的都不是佛法。比如有夫人来跟你哭诉，你就说夫妻是冤亲债主，欠债要还。你这么讲是佛法吗？你讲的是宿命，不是因缘。你只讲到过去，佛法不是只有过去，过去有过去的因缘，现在有现在的因缘，未来有未来的因缘。你现在就去改变吗？你来听课就可以改变你的因缘。如果你少了这段因缘，就是宿命论。所以似是而非的概念让你听了不知道要怎么办。学习的误会越多，对佛法的偏见就越深越重。因何闻法不自开悟？缘邪见。缘原因邪见，凡夫就是邪见之人，圣贤就是正见之人。
我们今天有个重要的目的，让你知道什么叫正见，从此按照正见来过人生，你必然大彻大悟。大家在学习，不论是哲学、心理学、宗教或佛法，你可以告诉我什么叫正见吗？你自己不见得有正见，但你会不会修行？会。现在你找10000个人，看起来都是修行的，透过考试，你找不到有5个有正见的。我讲这话一点儿也不过分。举个例子，如果严格来讲说，你现在在修什么，跟你现在是个修行人，境界是不一样的。你修什么？你说每天都在念佛，你就觉得他是修行人，这样的概念不对。你每天有做功课，早课跟晚课，你是不是修行人？不是。你每天早上打坐1个小时，晚上1个小时，这也不等于你是修行人。你每天读看佛经，也不等于你是修行人。现在答案出现了，以上我讲的这样的人很多，但这样的人不等于是修行人。你会吓一跳，真正的修行人到底在哪里？修行人也有做以上那些动作，那你怎么分别？念完佛依旧起心动念，他就不是修行人。做完早晚课依然是贪嗔痴不断，他就不是修行人。打完坐之后遇到境界，依然被境界转，他就不是修行人。按照我这样讲，这些人只能说形式上他们有做功课，但这样的人总比一般人好一点点。那一点点就是还有一点福报，或多种一点善根。我们大部分的人都有修行的样子，但不是修行人。也因为这个原因，才会造成别人对你的不认同。你工作放着，整天念阿弥陀佛，他为什么要把钱送给你？碰到有事情，你却一定要去做早晚课。你说，师父，你不鼓励我们做早课吗？难道一定是那样才算早课吗？不可以改成在马路上义务打扫吗？执着这样的概念会变成你很严重的陷阱。你跟他讲，他可能认同你，但他依旧会照做，或者他完全不认同你，这两种反应都没有觉悟。为什么这样不是修行人呢？很简单，你本身有邪见，只是你现在在做一个修行的样子。你不要骗自己，你在做修行的形式，你认为这样就是修行，会有一天会开悟，或会往生极乐世界。佛真正的意思是要改变你错误的知见。天下所有的老师，无论是孔子、老子、耶稣基督，还是释迦牟尼佛，都是伟大的教育家。教育家真正要告诉你的，就是你就是你的观念错误。但大家不愿意去探讨观念正不正确，尤其是读过佛法的人，常常误认自己正确。如果你是个有正见的人，你为什么还会嫉妒别人？你为什么会抱怨别人？我光谈这两个，你们谁没有这两个小小毛病？你们不用很优秀。如果你们一辈子都不抱怨，我就说你是个圣人。你会抱怨，你的关键
哪里正确，我只讲抱怨，还没有讲贪嗔痴那更困难。一样的道理，你们来上课，想来就来，不想来就不来。你学习态度不好，谈什么修行？你毛病脾气一大堆，不愿意去改正，却求观世音菩萨开你的智慧，求阿弥陀佛带你往生极乐，这样很过分。你真的在欺骗你自己，要欺骗到什么时候？稍微有觉性的人能察觉到自己这样，但他没有办法改变，所以他很无奈。你无奈邪见，你自卑邪见，你自傲邪见，犹豫不决邪见，懒惰邪见，修行从这里开始，但你却不从这里修，然后到处去问怎么修，你完全没有正见，完全不知道你在做什么。所以我常讲，与其这样，不如好好把家里照顾好，把事业做好，说不定还会有成就。谈经难讲难懂，难在哪里？你现在教他一个方法，他回家马上能用。你教他六祖坛经，他还是不知道。比如你去上脚底按摩的课，你过去都没有学过中医西医，你去上第一节课，老师教哪里痛就按哪里，哪里不舒服就按哪里，你回家觉得收获良多，教你就马上回去用。六祖坛经听一年，回去怎么用？你孩子心里痛要按哪里？你丈夫肚子不舒服按哪里？你摸不着方法。比如你念佛，你小孩心痛就念阿弥陀佛，久了心就不痛。有没有比较有成就感？我教你有形有相的方法，你马上懂。但六祖没有教你这样的概念，他讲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。你要懂权巧方便，你要懂究竟的，但你要注意，只懂事相不懂理体，你还是小根之人而非大根之人。什么叫邪见？一般人所知道的邪见就是不要去害人、伤人、制造麻烦，这是简单的邪见。请问嫉恶如仇算不算邪见？算。但对一般人来讲，嫉恶如仇不算一个很差劲的表现。但是你现在可以路见不平拔刀相助吗？那马上就要进警察局了。如果孩子问你是当老板好还是当职员好，你如果讲依我的经验还是当老板好，他妈妈讲依我的概念还是当员工好，这两个都是邪见。如果你说两个都好，算不算邪见？也算。为什么？讲话不负责任。如果两个都不好，那是要我怎么样？我们今天谈邪见的问题，不是教你不要去做坏事，没有那么单纯。你执着去做好事就是邪见，你得到表扬叫热心公益，后面就应该加上邪见两个字。世间人对这个概念不能懂，他懂的是善恶的概念，这不需要学佛法就会懂。所以人家都以为所有的宗教都一样，都劝人为善。难道佛教只是这样吗？只知善恶，你不需要来学佛了。你本来
就有这个概念，那叫社会价值观。什么叫邪见？分别对待就是邪见，就是《金刚经》所讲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。西方有极乐世界，东方有琉璃世界，哪个比较好？都好。讲更标准的答案，好在哪里？你是觉得去这两个地方都好，我的概念跟你不太一样。只要你会修行就好，并不是说去东方也好，西方也好。我的话不但涵盖了那两个地方，而且还超越这两个地方。我会修行，不管去弥勒后院或留在娑婆世界都好，只要我清楚就好。佛在《法华经》里叫弟子好好流通《法华经》，他的弟子都发愿，但只愿意在他方世界流通《法华经》，都不肯留在娑婆世界。唯有大菩萨才讲愿意在十方世界流通《法华经》，这才是佛的意思。你到哪里都可以，包括我们这个世界。那什么是邪见呢？你今天来这边听课，想得到什么？这个概念就是邪见。你现在念佛打坐，学佛想得到什么？这个概念就是邪见。举个例子，你现在在念佛，你在念的时候，你总是希望你念得很有感觉，对不对？是吗？你就是希望你现在念心很宁静，跟佛菩萨相应，身体清安，你们的潜意识里充满这样的概念，不然你们怎么念得下去？越念越有感觉，才会越念越起劲，才会一颗一颗的念下去。人家说功夫成片，你是功夫成串，念珠一串一串的念。我说这样叫分别心，你今天念得很舒服，但你抵不过无常，你不可能每次念都有这种感觉。糟糕，今天感觉很好，明天感觉不好，越念越浮躁，好像入地狱的感觉。后天觉得越念越索然无味，口干舌燥，第三天感觉又来了。你再做一天好一天不好，这就了不起了。一般都是一个礼拜才好一天，这样算很不错了。有的人念了一辈子都没有好过，为什么我们会退道呢？你自己认为你遇到挫折了。什么叫挫折感？谁跟你讲你念佛念久念那么久没有见到阿弥陀佛就有挫折感？您讲你念佛念那么久身体也没有更健康，是谁跟你讲念佛念了就可以身体健康？你说你念佛念了那么久也没有入定，是谁跟你说会入定的？这个都是你自己内在的邪见跟你讲的。你想修行修下去就会怎么样？这样没有一个人有办法说服你。我说你念佛是分别心的陷阱，你想要念起来感觉好，那感觉不好难道不行吗？可以啦，感觉不好你还是要念。你念佛坐禅的目的是为了感觉好吗？为什么你就要想这种感觉？你有没有看到你内在的陷阱？常跟无常是两边，好跟坏是两边，定跟乱是两边。那不落两边难道叫我站在安全岛吗？不落两边就是
平常心。念佛就是念佛，打坐时怎样就怎样，平常心。你的潜意识没有那么简单，它有好恶。就像赵州禅师问什么是道，南泉禅师就说平常心是道，赵州禅师就开悟了。平常心就是六祖讲的不取不舍。为什么不取右边也不取左边呢？右边是无常，左边是无常，右边是空，左边是空，右边是无我，左边是无我，右边是苦，左边也是苦，左右都是无常、苦、空、无我，这是阿含经根本的思想。以大乘法根本思想就是诸法实相缘起性空，右边了不可得，左边也了不可得，你现在想要哪一边的想法都是了不可得，所以你想要得哪一边就是邪见。你只要把这个概念打开，你的智慧就会打开。从早上起来到晚上睡觉，你都忙得团团转，你在转什么？你从右边跑到左边，再从左边跑到右边，但不管你怎么跑，都想要好的那一边。这个概念让你很苦，但是你真的能够体悟到吗？障重烦恼根深，障重就是因为你有分别对待的邪见，所以障碍你自己很严重。烦恼执着，你在执着你的邪见。如果你有邪见，你不执着它还可以，过了就算了，但你过了依旧不算，所以你越有执着就越有烦恼。执着根深，根已经扎得很深，你被这个障碍，没有办法跟大智慧的人一样。犹如大云覆盖于日，不得风吹日光不现。大云无名，覆盖于日，不得风吹，智慧被障碍住了。日，我们自己的自信，六祖坛经里类似的譬喻讲的很多，不是没有太阳，而是乌云密布，不需要去寻找太阳，只要乌云散开就好。学禅的人常常掉入一个陷阱，他去找太阳，你去找太阳，你会觉得很困难。比较六祖大师跟后来禅师讲的，我个人认为后来禅师的更困难，他们讲的越来越抽象。为什么？后来的禅师叫你直接去参禅很困难。参禅是什么？参我是谁，或念佛是谁，这样的困难度太高了，我不鼓励这样。我所讲的并不是我发明的，而是六祖讲的，乌云散了，你的妄想执着散了，智慧就出现了。重点摆在你愿意将你的执着妄想去除吗？般若之智亦无大小，为一切众生自心明悟不同，明心外见，修行敏佛，未悟智性，即是小根。众生自性明悟不同，都是我们自己内心的问题。明心外见，修行敏佛，未悟自性，即是小根。没有见性的修行人，就是小根。
若闻勿顿教。你的潜意识不太相信你一闻就会开悟，那你怎么还来上课？又何况不来学谈经的人呢？这不是你的邪见又是什么？我现在不跟你讲开悟不开悟，我现在跟你讲个简单的概念。有个人从来没有做过生意，但想成为一个大生意人，就去请教一个很会做生意的人。他说，我决定从商，可不可以请教你慈悲开导我怎么做生意？那个人也不吝啬，把他的经验跟他分享了两三个小时。想学做生意的那个人有没有可能会懂？会。你们会相信这个譬喻，却不相信一个没有学佛的人来听顿教法门未开悟。你们说哪里有可能？要修很久的。请问难道生意做很久的人才会做生意吗？还是真正懂得做生意窍门的就会做生意？对，懂了就会做，这就是顿悟法门。不是你学多久的问题，纵使你学很久，窍门不懂就不行。现在的人修很久没抓到窍门，修到最后打迷糊仗，你用世间法的概念反而很容易懂。但你要将你的心法跟别人讲，不是每个人都能懂的。一个做生意的人要教他的方法，也不是每一个人都懂。就像雕刻家朱明，他过去雕神像，他想突破，想超越，他就很恳切地去拜访杨一芬大师。杨一芬只说，我可以跟你谈概念，但你不是要跟我学，你不需要学我的风格。我今天能教你的并不是技术，而是观念。同理可证，你们今天不是要学修行的方法，而是你要是懂了就懂，你不懂我讲方法也没有效。这叫做顿悟。每个人都有机会一听到就懂，你们的内在一定要把觉得自己不可能的概念拿掉，才有可能切入。不然你是喜欢读谈经而已，还按照其他的方法修，这样可不可以？不是不可以，因为你没有办法这样修嘛。我只能跟你说，你是学顿悟，修是渐修。我过去一直谈这个概念，听我讲六祖坛经的学生超过1000人，有这么强烈信念的我还找不到一个。为什么六祖大师一生能度43个人开悟？只要是渐修的一定需要时间，所以不可能度那么多人，唯有顿悟才有可能。顿悟是一翻两眼瞪，明跟悟这样而已。懂了没有了出去，不懂还得留在那里修。修行不是技术的问题，是心法的问题，所以叫心地法门。只要是牵扯到技术的问题，就是慢慢来。这就是顿悟跟渐修的不同。有人讲，凡是我读大乘佛经，几乎都讲成佛需要3大阿僧底劫。你们误会了，不是修行需要三大，而是你们的时间都浪费在犹豫不决。不信我问你们，现在甘愿修行的人举手。你们不要骗我，我们喜欢修行也想修行，但是这会儿
还不甘愿。说好听，你还有很多愿望未了，其实是你还有很多欲望未满足。说什么你责任未了，是五十岁责任会了，还是60岁，还是往生才会了？你不要谈责任了不了，不要说等你事情做完，事情永远都做不完。人退休不是结束，往生也不是结束。你听闻了顿教法门之后还没有这种决心，后面根本不用谈。不执外修，只要真正懂的人就不执外修。什么叫外修？就是那些只有修行形象的人，没有明心见性，念佛坐禅叫外修，没有从自信下手统称外修。我们现在的人很没有志气，每个人都不想求明心见性，但想求往生极乐世界。我不是说到极乐世界不好，极乐世界很好，我也要去啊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的目标要摆在明心见性，万一见不了性，时间到了你就往生极乐世界，而不是说你的目标摆在极乐世界还说我是末法众生，这辈子要开悟不可能，到了极乐世界阿弥陀佛重新教我，我才有可能开悟。很多人就停留在但得见明陀，何愁不开悟这种概念。所以我就说你没有志气，我的目标摆在明心见性，但是我也要到极乐世界。佛法事实上叫内学或内典，就是往内在自性修学。很多人虽然懂这种概念，但修下去他的潜意识里对开悟见性的部分是放弃的，因为他没有那个勇气。原则上你是外修的，你不要说没有啊，我念佛是不离心的。念佛是可以不离心，但是你真的有不离心吗？你真的懂什么叫不离心吗？不是每个念佛的人都这样。我们的心中常常会用很多的概念来安慰自己，骗自己说这样修就对了。所以有人问我说，师父，念佛可以解脱吗？我说你念下去不就知道了吗？接着我看他怎么回应。我不跟他讲可不可以，任何法门都可以，我只是要看你懂还是不懂。你懂我听你讲话就知道。有时候你问我，我回答你的那一段是要看你的反应，看你的反应就知道你的观念正不正确。有的同学很奇怪，他以为我丢个话就是回答完毕。有人认为念佛要解脱，不解脱他念什么佛，他念佛干什么？要我讲出来，所以必然他才修，不然就不修。既然这样，你为什么问我念佛能不能解脱？你就问我怎么解脱就好了。你的重点是摆在念佛还是解脱？他说，因为我走到哪里都看到很多人都在念佛，我才问。我便回答，你是你，别人是别人，你问你的就好了，不要问别人的事。我们内在通常不清不楚，探讨事情不直截了当，别人的事跟你无关，你也要问。你的时间就是耽误在这里，浪费自己的生命。
但见自心常起正见。六祖大师，只要你心中有正见，有正见之后，要不要方法？不是要解行并进吗？解就是正见，已经具备正见的人，接着自然就会过生活了。生活就是修行，这叫生活禅。但现在的人不是这样，他到任何道场去，不是问法师什么叫正见，而是问怎么修行。法师告诉他一些方法，他有了收获很高兴，回家就开始修。现在身边看到的几乎都是这样的人。大家常常听到有人修行修出问题，最容易出问题的是念佛还是坐禅？坐禅。但我也曾看见过念佛出问题的，念佛是最安全稳当的方法，他都念到着魔。如果你在这边坐禅，你也会修到着魔。有人说，还好我没有修开悟，我没有着魔。你哪里没有着魔？你也着心魔，你内在观念不正确，不是心魔吗？不是说你精神错乱才叫着魔，你内在痛苦不堪，自己分别计较，还不是魔？假设你今天想学方法，你就去书店买一本书回去看，自己去修，你说我看不懂，念佛最容易懂，你就按照这样念，喜欢什么念什么。但是你只要这样修下去，就开始怀疑自己了。你身边的人看你也觉得越看越奇怪，这问题出在哪里？法门没有问题，法门叫药。比如你去中药房，看到柜子里有好几百种中药，吃药没有效，能怪药吗？怪药还是怪医生？怪医生呢？你说药没有效，这句话不对。药本身没有问题，是当归比较殊胜还是生地比较殊胜？末法时要吃当归还是生地？这样的譬喻你是不是越听越奇怪？佛法和世间法难道不一样吗？一切法都是佛法呢。我们讲佛法和世间法是为了应用才做一个区隔，等你懂了，他们是平等的，诸法平等，无有高下。就像你到山上去，你在爬山看到有人拿个篮子，他说到山上来找中药，来找草药。你问草药在哪里，他说草药得找。这种使庸医一般都是这种人。什么叫高明的医生？药在哪里，何处不是药，满山遍野都是药。用医药譬喻学佛，你就很容易懂，因为佛是大医王，佛法就是药。你们今天学法就是学药而已，药就是治病的，药有什么罪过？药也没有什么谁高谁低，药就是药，看您怎么用。但是你要会用药，不要学人家用砒霜，砒霜也可以治病，但那是高明的医生才会用。禅宗有个法门专门用砒霜，你来他就踢你出去。现在用这一招可不行，会被人告。纵使你会，对方没有那个程度，你也不能用这种药呢。我用这种譬喻已经很清楚了，如果你观念不正确，你不敢赶快建立正确的观念，还一直在外面绕，说你在修行，你要绕到什么时候？如何培养自己的正见？你还是要深入经藏吗？否则你怎么知道什么是正见？
无论你学哪一门、哪一派、哪一宗，不可以离开经典。有了经典，你才有机会明白什么是正见。你多看经典，就知道自己到底有没有正见了。六祖大师讲，你不要执着外面那些形象，但是对于懂的人，他可以展现这些形象。你是个开悟见性的人，你依旧可以念佛。像藕益大师，20几岁就开悟了，他是开悟之后才念佛的。六祖的弟子法达，诵《法华经》3000部，不开悟。六祖跟他讲了之后，他开悟了，问是不是我从今之后就不用诵《法华经》了，就被六祖责备，《法华经》有碍到你吗？你开悟之后还是继续诵《法华经》，当你还没有开悟，你诵《法华经》叫外修，开悟了诵《法华经》就叫内修。你读了《坛经》也要切记，你要圆满，你要中道。你知道很多人都是外修，你回去就破斥别人，这个也是不对的。你如果破斥别人，你要有把握把它导正回来，否则你破它反而障碍别人，对你不好，对他也不好。为什么？你说法不当，反而有无量无边的罪过。你要注意，你有把握讲到哪里你就讲到哪里，不要看到别人的错就指正别人，那反而是你错，错在自不量力。六祖大师说，只要你的心时时刻刻升起正见，这样的人才有能力在行住坐卧、动静雨墨、任何时间空间二六时中都如法修行。否则以形象来修法门的人，一定没有办法修24小时。曾经有人跟我争过，说他确实24小时都念阿弥陀佛。我说你歇一下有什么要紧？他说歇了就断掉了，断掉了又怎么样？你想想看，假设你是那样的人，你24小时都在念佛，很精进，我看你能坚持多久？一天、两天、三天？你去参加佛七有没有精进？有，精进几天？7天。为什么7天都精进？因为别人在看我。好听叫精进。7天回来你看看，你是很柔软的还是硬邦邦的？就是7天参加阿弥陀佛战斗营回来全身都痛，精进7天回来休息4天。对于心拥有正见的人，我做个很简单的譬喻。有个孩子很孝顺，他无论走到哪个地方去都会思念父母，因为他就是很孝顺。有一个人他很大方，他也愿意布施，所以无论他到哪里去，任何时空他都是这样的人。你是哪种人？你是自私的人，走到哪里还不都是自私？你说我虽然自私，不过我有念佛呢，你还是个执着的人。你说我虽然是个执着的人，但我每天还是有打坐4个小时呢。你不可以讲我虽然有贪嗔痴，但是我是个出家人呢。你可不可以勇敢的说你是个什么样的人？你是个什么样的人，你走到哪里就是个什么样的人。六祖就是在讲这个问题嘛。有正见的人，他走到哪里就是拥有正见的，他的生活就是修行，他的修行就叫正见。他不用起他在修行的概念，他不用说他在走路叫修行，他本来就是一种行为行动，人本来就会活动嘛。他看起来多么自然，他本来就是这样行嘛。
这样的行才是真正的因无所住而生其心，这样的行才是最自然的。哪有说你现在拥有证件，你就跟别人说，我现在每天都在用我的证件修行，不需要这样说。你学佛，不要摆在你的方法，你只要问你自己是个什么样的人，你一定就做什么样的事。我送给大家一句很简单的话，观世音菩萨是怎么样的人格特质？他走到哪里，他必然就是观世音菩萨。你要学习菩萨的人格特质，你学习到了，你就是那样的人，你就是菩萨，就这么简单。譬如说，证严法师一天到晚都忙着济贫救灾办教育，他没有空做早晚课，有什么要紧？我们都知道，持济都在诵《妙法莲花经》，是诵《妙法莲花经》重要，还是救人更重要？他们救人才叫受持《妙法莲花经》，你念《妙法莲花经》就叫念《妙法莲花经》，你把这种概念单纯化，就知道，就能够知道什么叫真修行，什么叫假修行。我们应该培养正见，你正见不懂就赶快去弄懂，但要注意一个概念，你正见真的懂了吗？你遇到境就被转了，就代表你不懂，所以你要常常用这种概念来提醒你自己。虽然你现在还没有这个功夫，请你先要做到一个问题，你自己能够很清楚圆满地讲出什么叫正见。有些人虽然能说做不到，但有些人连说都说不清楚。先说再来做，先口试再来笔试，你听我的课知道什么叫正见，下课再把六祖坛经重复的看，你自己去体会六祖所讲的正见。什么叫正见？他讲一万多个字就告诉你正见。一个人真正有正见，他自然就烦恼尘劳常不染。烦恼尘劳常不能染，即是见性。尘劳常不能染，就是你们不会被六尘的境界所染，让自己劳心劳力，内外都不能够污染你，你的妄想、执着和无明就去除了，自然就见性了。什么叫正见？就是离两边显中道，离开分别对待生灭的两边。什么叫波罗蜜？解义离生灭，两边都是生灭的，你要很清楚地看到，你时时刻刻落两边，你马上察觉到错了，从这里不断地去练习。感恩大家的聆听，让我们下期再会。